对毒素具有免疫能力的猪虻，在猎杀拥有剧毒的肺蜘蛛时显得得心应手。不仅如此，就连其毒液能置人于死地的沙漠金蟹，它也丝毫不惧。猪虻是群居动物，眼前这座庞大的白蚁巢穴便是它们抢占而来。非洲草原的清晨气温还很低，体型娇小的猪虻们依偎在一起相互取暖，本来它们想睡个懒觉的，然而他们的合作伙伴犀鸟已经在催促他们起床了，因为早餐时间到了。猪虻们纷纷探出头来，准备迎接新一天的挑战。在漫长的进化过程中，猪虻与犀鸟形成了一种默契的组合。终于，他们出发了。猪虻负责将藏在草丛里的猎物驱赶出来，而犀鸟则负责警戒。他们的头号天敌猎鹰出现了，此时正虎视眈眈地盯着猪虻们。犀鸟立即向猪虻们发出危险信号，随即所有成员迅速寻找掩体躲避。待猎鹰离去，他们便出来继续觅食。此时已是3月，草原上依旧干燥缺水，但聪明的小动物们依然在这里顽强地生存着。随着一声雷响，他们纷纷跑回洞穴。他们知道，期盼已久的雨水即将来临。随着雨季的到来，广阔的草原将重新焕发生机，而生活在草原上的小动物们也将迎来一个全新的生活。